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给大家讲一个特别触动我的故事，关于一位上海餐厅老板娘小婷的情缘。这姑娘啊，是我多年前认识的，那时候她在上海开了3家火锅店，可以说是事业蒸蒸日上。小婷今年30岁，从小生长在小康之家，性格要强，为了创业连谈恋爱的时间都没有。哎呀，谁知道天有不测风云啊！就在去年，上海餐饮业竞争愈发激烈，加上各种外卖平台抽成太高，原材料价格上涨，小婷的店面一个接一个陷入困境。我记得她爸妈当初就劝过她，女儿啊，创业要稳扎稳打，不要好高骛远。可是小婷觉得机会难得，非要一口气开3家店。结果呢，去年疫情影响还没完全消退，经济形势又不太好，租金水电都在涨，员工工资也得按时发，眼看着一个月亏几十万，小婷整宿睡不着觉，最后实在撑不下去了，3家店全部倒闭，欠下了将近200万的债务。债主天天打电话上门讨债，以前的员工也是怨声载道。更让小婷受不了的是邻里间的闲言碎语，看吧，年纪轻轻不好好相亲结婚，非要学人家创业，这下好了吧？在这种高压下，小婷每天都是以泪洗面。她爸妈虽然心疼女儿，但也忍不住唠叨，你看看，要是听我们的，现在也不至于这样，30岁了还单着，现在又欠了一屁股债，以后可怎么办啊？你说你当初要是安安分分找个对象，也不会错过黄金期，现在这个年纪想找个好人家更难了。每次回家，小婷都要听这些话。有天晚上，小婷躺在床上刷手机，看到一篇台湾旅游攻略，突然她心里萌生了一个想法，不如去台湾散散心。虽然以前从没去过，但听说那边风景优美，人文气息浓厚。说走就走，小婷收拾了简单的行李，订了机票就出发了。她爸妈极力反对，你都这样了，还想着去玩？再说台湾那么远，你一个女孩子家的，多不安全啊！但小婷心意已决，她需要一个完全陌生的环境来疗愈自己。临走前，她在朋友圈发了一条动态：江湖再见，一切的不好都会过去。这一走，不仅让小婷的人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更让她遇见了此生挚爱。说实在的，当时听到小婷要去台湾，我这心里也直打鼓。那姑娘啊，从小在上海长大，从来没去过台湾，对那边的印象还停留在老电视剧里。她总觉得台湾比不上大陆发达，觉得那边的生活水平可能落后很多。谁知道这一去不得了，小婷刚到台北桃园机场，就被当地的人情味震撼到了。在办理入境手续时，小婷因为不熟悉流程，手忙脚乱的。这时候，一位台湾的机场工作人员主动上前帮忙，还用温柔的口吻说：“小姐，不要着急，我来帮您看看。”这种温暖的感觉让小婷眼眶一下就红了。这段时间被债主追债，被7大姑8大姨指指点点，她早就习惯了防备的姿态。没想到在异乡的土地上，却感受到了久违的善意。更让小婷惊讶的是台北的生活节奏，虽然也是大都市，但人们的生活却显得从容不迫。公交车司机会等老人坐稳才开车，便利店店员会用敬语跟客人说话，就连路边摊贩都温声细语的，这跟她印象中的落后完全不同。小婷在台北租了一间小公寓，准备住上1个月。公寓的房东阿姨知道她是单身女孩来台湾散心，特别关照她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随时告诉阿姨。还经常煮些台湾小吃给她尝。就这样，小婷慢慢发现自己以前对台湾的认识实在太片面了。这里不仅硬件设施完善，更重要的是处处体现着人性化的关怀。比如说，大街小巷都设有无障碍设施，公共场所的标识都清晰醒目，就连政府部门办事都有专人引导。在台北的日子，小婷每天都会到不同的夜市逛逛。有一天，她来到了宁夏夜市，被一家卤肉饭店的香气吸引。老板是个30多岁的男生，叫阿明，为人亲切，看到小婷是外地人，还特意多给她加了块卤肉。这家店的味道真不错，小婷由衷赞叹。谢谢夸奖。阿明憨厚地笑着说：“你是大陆来的吧？口音听起来像上海人。”就这样，2个人聊起来了。原来阿明也是开餐饮的，在台北经营着这家老字号卤肉饭店。
听说小婷之前也是开餐厅的，阿明立刻来了兴趣，跟他讨论起餐饮经营的心得。其实我们这边的餐饮业也不好做，阿明说，但重要的是找到自己的特色，慢慢经营口碑。这一聊就是大半夜，小婷发现阿明说话做事都特别温和，而且经营理念也很成熟。不知不觉中，她对这个台湾男生产生了好感。讲到这里，我都要替小婷高兴地跳起来了。你们猜怎么着？这个阿明，那可真是个宝藏男孩。虽然他开的是一家小店面，但经营的井井有条，在台北当地可是小有名气呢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小婷每天都会来宁夏夜市报道，阿明总会留一份最好的卤肉饭给他，有时候还会特意准备一些店里的新品让他品尝。渐渐的，两个人开始约着一起出去玩。阿明带着小婷游遍了台北的大街小巷，从阳明山到九份，从诚品书店到龙山寺。小婷发现阿明不仅懂美食，还特别了解台北的历史文化。每到一个地方，他都能说出很多有趣的典故。我以前总觉得台湾比不上大陆。有一次，小婷坐在阿明店里感慨道，现在才发现自己真是井底之蛙。这里的生活品质、市民素质，还有人文关怀，都让我特别感动。阿明笑着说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特色，重要的是互相理解、互相欣赏。这句话让小婷心里一暖。在台北的日子里，她不仅走出了破产的阴影，更重要的是遇见了这么一个暖心的人。阿明从不问她的过去，也不在意她现在的处境，只是默默的陪伴和关心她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小婷的签证快到期了。这天晚上，她特意去找阿明，我要回上海了。这么快？阿明愣了一下，然后认真的说，其实我很喜欢你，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吗？小婷没想到阿明会这么直接，说实话，她也喜欢上了这个温柔体贴的男生，但现实问题却让她犹豫。可是我们隔着一道海峡，文化差异这么大，真的合适吗？如果两个人真心相爱，这些都不是问题。阿明握住小婷的手，而且我看得出来，你在台北过得很开心。就这样，两个人开始了异地恋。小婷回上海后，每天都会跟阿明视频聊天，可是问题也随之而来了，两边的父母都极力反对这段感情。阿明的父母担心小婷是在利用他，现在很多大陆女生专门找台湾男生假结婚，你可要擦亮眼睛啊。而小婷的父母则觉得台湾太远了，女儿嫁那么远，以后怎么照顾我们？而且那边工资也不高，生活水平能好到哪里去？但是真爱是经得起考验的。阿明特意请了假，飞到上海见小婷的父母。他的诚恳和稳重，还有对小婷的真心，渐渐打动了岳父岳母的心。其实阿明来上海这趟，可不只是见父母这么简单，他还特意带小婷走访了几家知名餐厅，想帮他重拾对餐饮业的信心。你看，这些店面其实规模都不大，但是能长期经营下去，关键在于找准定位。阿明一边参观一边分析，比起盲目扩张，不如专注把一家店做好。这番话让小婷茅塞顿开，之前的失败经历让她对餐饮行业心有余悸，但是看到阿明用心经营小店的样子，她又重新燃起了希望。这时候，阿明提出了一个提议，要不要来台北跟我一起经营这家店？虽然规模不大，但胜在稳定。小婷心里一暖，这个提议简直像是为她量身定做的。既能跟心爱的人在一起，又能重新开始自己的事业。但是她还有一个担心，我在上海还有债务要处理，我们一起想办法。阿明说，重要的是你愿不愿意跟我一起努力。就这样，小婷下定决心要嫁到台湾去。为了处理债务问题，阿明主动提出要帮她还清债务。小婷当然不愿意，但阿明说，这是我们共同的人生，不分你我。这句话说的小婷感动的不行。以前在上海，她遇到的男生不是嫌她太强势，就是在意她的家庭条件。没想到在人生最低谷的时候，遇到了这么一个懂她、爱她的人。后来，在双方父母的见证下，阿明和小婷举办了简单而温馨的订婚仪式。小婷的父母看到女儿找到了真爱，总算放下了心里的担忧。阿明的父母也被小婷的善良、单纯打动了，知道儿子这次真的遇到了对的人。其实台湾和大陆虽然有差异，但是人心都是相通的。阿明的妈妈拉着小婷的手说，只要两个人真心相爱，
互相理解，日子一定会过得很幸福。在办理各种手续的过程中，小婷更深刻地体会到了台湾社会的人性化。从民政部门到移民署，工作人员都很耐心地解释各种流程，帮她解决问题，这让她对未来的生活充满了期待。经过半年的奔波，小婷终于顺利嫁到了台北。现在她跟阿明一起经营那家卤肉饭店，日子过得有声有色，店里的老顾客都很喜欢这个来自上海的老板娘。小婷经常会根据大陆的饮食习惯，改良一些卤味的做法，让口味更有创新。这不，去年他们还获得了台北夜市美食评选的年度人气店家呢。更让小婷感动的是，在台北的日子里，她真切体会到了什么叫制度的温度。记得有一次，她去医院做例行体检，医护人员都特别耐心，还会用简单的话帮她解释各项检查的意义。在这里生活，我觉得特别有安全感。小婷常常这样感慨，不管是买菜、看病还是办事，都让人觉得很舒心。阿明总是笑着说，那就好好在这里扎根吧。去年，小婷在台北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女儿，看着女儿在这片土地上健康成长，她觉得自己当初的选择真是太对了。现在她已经完全融入了台北的生活，甚至学会了闽南语，跟邻居阿姨们打成一片。最让小婷欣慰的是，现在两边的父母都对这门亲事特别满意。她的父母每年都会来台北小住几个月，帮忙带带外孙女。阿明的父母也把小婷当亲女儿一样疼爱，常常给她做一些台湾特色的小点心。前几天，小婷特意给我发了一条信息，丽姐，谢谢你一直支持我。如果不是当初那次破产，我可能永远不会来台湾，也不会遇见阿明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次的挫折反而成了我人生的转折点。这话说的我都要掉眼泪了。你看，人生有时候就是这么奇妙。当时的困境反而让小婷遇见了此生挚爱，当初的失败反而成就了更好的人生。现在小婷和阿明的店面生意越来越好，他们还计划明年开一家分店。不过这次他们会按部就班、稳扎稳打的经营。小婷说，这是她从过去的经历中学到的最重要的一课。在台北，我找到了真正的幸福。小婷常常这样说，这里不仅有我爱的人，更有让我感到温暖的生活方式。我想永远留在这里。丽姐，我给大家讲的故事就到这里啦。希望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也祝愿小婷和阿明的生活越来越好。下次我再给大家讲别的故事，咱们下期见。